另外一位最近同样非常忙碌的小哥哥黄景瑜，可以说是拍戏综艺两不误了。昨天网上曝光了鲸鱼和热巴合作的新剧《爱情高级定制》的路透照，鲸鱼大佬墨镜黑西装加身，酷帅不减；热巴一身红色露肩礼服，衬得他更加肤白貌美。这难道不是最理想的爱情模样吗？但是，一到了新综艺的路透视频里 ，A 级大佬鲸鱼面对另一位荷尔蒙爆棚的爱豆陈伟霆，居然秒切画风，两个大帅哥面对面开始了撒娇 battle， 一个叉腰，另一个就跺脚，最后两个人还加上了撅嘴、捂脸、转圈圈等等操作，嗲的不行。说好的对 A 呢，怎么就成了对二呢？难得看到这么山崩地裂式的撒娇决斗现场，你们还不快保存下来循环10086遍？